来关心桃园地检署侦办中科院屏东的九坪基地低飞行监控系统的标案资料外流案锁定接未少政府佮军方业务的达运光电来进行调查。检察官当时董事长陈必生等人罪嫌重大，有串口径灭证的疑虑，申请羁押禁见。今下一步就会开羁押庭。最近中科院发现有一位姓林的技术师，敢若是泄露中科院屏东九坪基地标案资料给厂商，检验认为并不是单独的行为，可能有特定厂商或者是人员受不同利益。调查发现是达运光电。2012年，达运成立子公司专责海巡署的雷达。达运经营的理念是业界顶尖，企业长青，技术自主。跟留台湾，这件案件涉及偏湾园区低卫星监控机关系统的网电基础工程标案，牵涉国家安全。特惠光电长期承接政府加军方标案，是设立几多项加国防、海巡、低卫监控等相关专案的上市公司。检验伫吹查搜查查考相关证物，通知董事长等人到案说明。2个名被告经检方讯问后呢，认有涉嫌泄密及这个背信未遂等罪嫌。那有串证灭证之余，那向法院申请羁押。达运是从50万，我跟总经理我们开始起家，开始创业。今天站在这边，代表我做到了，未来一定会更好。我对社会要有责任，对环境要有责任，对投资者要有责任。我相信，在我领导之下，我一定承诺要做得到。明年一定加薪。接几多项政府加军方专案款凭业务的特惠光电，最近的股价袂歹，但过伫团出军工产品，营业机密敢若是出状况，涉及到国家安全。11个股票实升半停，12开盘搁再跳空锁半停。不过特惠光电发重大信息讲，会全力配合调查，强调营运甲财务拢正正常，对公司财务业务拢无重大影响。记者综合报道。